热烈的太阳多闪亮多受伤，完美的他呀却是下落不详，幸好空荡都快要失去心。我们一直在路上，一直有你在我的身旁。60多岁了，买了一个撒粪车，人家1个月就挣了3万多，把全村人都不愿干的这种脏活累活，这台撒粪车全给解决了。对，距离短。他这个速度也能调。